今天装一台2000多天花板配置，2000多的配置有多顶呢？首先，处理器依旧是哥哥的颜色，i5的要2490F， 好不好用？你们这帮小黑子懂什么？主板也是搭配哥哥的颜色，一线的微星 Pro B760M 安排上虽然是盖了一点，但至少还是御3家的品牌，价格也不贵，能省则省。它跑满这个要2490F 的锐屏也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。内存硬盘都采用2根金百达 8G3200频率银爵马甲以及微杠 XPG 512 DM.2 高速固态，这2加起来兼容性还会差吗？都是一线知名品牌，16G 内存500G 硬盘，对于办公打游戏的你刚刚好。散热由于要2490F 的功耗，发热量都不大，选择100元以内，普通的6筒管散热器就可以了，散热完全够用。机箱的话呢，就搭配100元的金达谍影黑色这款机箱，可兼容99.3%风扇显卡，通透性还非常强。最后再来个半导铁盒，额定600瓦电源，把它装上去，后续加装3060台都毫无压力。那么这套2000多天花板配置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评论区告诉我，更多性价比好机，来我直播间看看吧。